今仔日是拜六，拄啊好有即、个阮翁有买，做者鸭咧伴手过年时的礼盒，我着紧招即个大学同学爱互伊一盒，着变做讲，着有法度讲阮翁去因公司加班，我拄啊好电脑嘛歹去，我去修理电脑，搁甲即个同学约，甲礼盒互伊，代志拢做完美。暗时有即阮翁的朋友要来厝里，我着紧来摒扫，就是讲，即摆家己的心态嘛有一寡改变。若静静地摒扫我补摒拢无代志。若摒着想讲哪会遐歹命也无着讲爱安怎做甲上完美，足奇怪的。平常时拢无摒，拢无要紧，若摒着想讲爱上完美，其实拢毋免安尼。就是加减会当做一寡安尼，嘛莫惊替翁念，就是会当做偌济，无以早拢会想讲，着无法度做甲上完美安尼着做无气力，做无想要做。即摆着调整家己的心理，变做讲是一种，豆豆仔讲安尼会当无安尼嘛会当，尽量做，看会当做偌济。毋免上完美嘛袂要紧，就亲像讲我开始会当对别人讲台语这嘛无简单，因为诚侪人有可能敢若第一个读册会会开喙讲台语尔，平常时悠远用华语来讲话，因为惊别人有意见惊家己讲甲无好惊别人听无，惊别人感觉足奇怪，就是无即个勇气来讲台语。虽讲有一寡人台语是比我搁较好，毋过伊若不爱讲，颠倒是我即种讲甲可能无做完美，毋过做爱讲不时讲，不时咧使用，安尼谁较赢嘛无伫卡。就亲像讲，咱看 YouTube 有一个群组，有一个团体，就开始用台语来讲足侪代志，讲伊安怎画图，讲一寡食物、好食物，潲解，就有的人就想讲，这人台语就讲甲无正正，可能人阁少年，毋过伊虽讲台语毋是大家爱听的腔口，毋过伊就做足侪节目，留下足侪作品。有的人是台语讲甲溜溜叫，毋过伊就无愿意讲开一个节目，甚至讲伊开节目，颠倒讲华语嘛无伫卡。就算这个人台语诚好，伊拢无去发挥，安尼谁较赢嘛毋知影。意思就是讲，虽讲我台语讲甲无解，讲大家听甲足欢喜的，有可能客客，有可能即个腔怪怪，毋过我就是不时就讲开喙就讲，有法度接受的人就我的好朋友，就是对我来讲就是贵人。有的人就足无爱听，意见足济，阁有人就超工拢不爱甲我讲台语伊就会超工拢讲华语，讲中文。若安尼就变做无缘。第一台语伫交流方面就无缘，使用台语即个理念无共。我就是定定伫使用，毋是讲甲诚好，我较开始使用，安尼永远拢会失去即个机会，因为永远拢找袂着上好讲台语的机会。因为即摆环境是安尼，就讲的人较少，若你使用会变做讲啊无足顺的，因为即个时代无共，无亲像
20-30当前，世界拢是台语的环境。啊，即摆无即个环境，若我安尼去讲，当然就有一个现象，就是无食讲，讲啊无诚顺。讲啊诚顺的人，佫甲家己藏起来，就惊足侪代志，惊这惊迄，惊别人安怎。伊佫无爱讲，当然第一台面上拢是华语的环境啊。安尼我就无讲做到较来开始讲，我就用一直讲，互家己变厚。这当中有可能，这个过程有可能是变做会替人嫌。当然，我的心理就爱调整，我无法度去望讲，大家拢有即个，甲我的想法拢共款就是共理路、共理念。就是鼓励大家讲，其实无，即个社会有可能就是会讲，无即种风气。若安尼，我就是家己加练加讲，有机会就讲。若讲，就借着讲久来，就会豆豆进步。用即种方式，互家己进步，用使用，若直使用，就变做讲。我找厝仔客的原因，有可能会话一句，我会当做2句，为安怎？搁伫思考讲后一个词是啥？若伫交谈的时阵，有人安尼，搁会中搁会顿呆，当然就会变做别人会感觉足奇怪。因为平常时大家拢是用家己上实手的语言来讲话，除非是外国人，较有可能讲啊足无顺，讲硬讲。硬讲人是讲，若即个外国人伊嘛无法度。毋过若讲，即个人硬讲，毋过大家会约讲伊中文已经搁较顺哪会不爱用伊上高讲的？这就牵涉讲大个人的理念无共。我的理念就是讲，无介厚就爱食讲久来，就豆豆会顺。无用即种方式，是永远拢袂有足顺的一天。若讲我敢若伫读册会讲尔，读册会其实嘛讲无几句，其实有限。伫厝里，一般人是伫厝里讲，毋过拄啊好厝里嘛无即个环境，嘛有可能啊。足侪人伫厝里嘛无伫讲，就变做讲，我用我的方式，就是食使用。若使用了后，就变做讲，头脑内底就需要一寡台语的词，就需要欠一寡词，而且会学习用台语来思考。若无用台语来思考，我就会发现讲，家己讲话就会断去，因为想无可能伫咧头壳内底用翻的，用翻译通译，安尼就有一寡障碍，所以家己会去调整。而且若讲无讲台语诚好的环境，就变做会伫咧头壳内底用台语甲家己对谈，安尼拢是一种练习的方式。即摆就是一个期间当然拢会有着即种状况。拄着啥物状况呢？就是你若要找听是拢有，就你有法度一个人用耳机也是讲一个人伫一个空间，安尼爱安怎听听搁较深的，拢无人甲你管。所以讲即摆搁犹原找着台语讲较足老的声音的档案拢找有。毋过听是一种能力，讲犹原就是第二种能力。讲就无法度讲借着讲用听的听足济，就真够讲。为安怎呢？这就是一种腔的问题。你无食讲即个腔就无法度练甲足水气的。台语搁
做要求的，讲你若讲即个腔是怪怪的腔，别人就开始甲你对谈的中间，毋是用华语来甲你应吼，就是无法度做顺的一句来一句去，拢全台语。对方若毋是讲好的人，拢是共理念的人，毋是共一个科内的人，就会开始伊就正做一个华语的即个甲你应答吼。无就是伊袂关心你讲啥，伊会关心讲你哪会讲台语啊？你台语哪会无啥好？伊就开始好恨，变做你嘛，变做你嘛无啥物毋是做通畅，做顺的一个对话流程。毋过呢，即种障碍拢无啥，即种障碍就是拢是互我认识讲，较有春秋，理路较有春秋。我看阮伫即个白话字的群组因就是思想是较固执。当然，即个环境嘛需要较固执的人。你若讲无去固执就会变做讲安尼嘛好这嘛好，安尼嘛好。你就会跳上强势语言就受到伊的影响。若讲今仔日讲中文嘛好，讲台语嘛好，背后伊定着就是讲华语因为你讲中文、讲华语，逐个拢无法度有意见你若坚持讲台语，就有足侪人会跳出来听无的嘛有啥物的嘛有毛病一大堆。所以讲，即件代志就变做讲，虽然我坚持啥，坚持家己做的我就是讲台语有法度就尽量讲，坚持我会当做的对我家己是坚持。毋过对别人的反应，对别人应该是爱安怎做反应我是做有春秋伊安尼反应我嘛好，伊另外一种方式反应我嘛好，我想这是上理想的状况。所以即马就是讲，借着讲台语即件代志，互我真做一个，互我真做一个讲，我会调整家己，就亲像讲，我若做工课，会有替互人省起来嘛好，无互人省起来嘛好，因为这是别人的反应嘛有人甲我学咯嘛好，也是讲若有出错别人是怪我这个人嘛好，无怪我这个人嘛好，这我拢是会当有春秋就是拢想做开。毋过若是家己会当控制，会使有淡薄仔坚持，有可能就是讲做工课爱做做认真的这就是要求家己会当坚持。对别人就莫伤要求。即马这是我想起来我即马分析起来是上好的一种做代志的道理。无你若对别人敢若会当有一种反应别人敢若会安尼。毋过毋是逐个拢会听你的话，就变做讲会像白话字即个群组共款，就会排斥别人讲这个人若理念无足共的我就莫对伊较好，无就是讲，我找来的去甲我斗相共的人，拢是，就是这几个人啦。你要找搁较侪人，其实嘛好找为安怎嘞？就你共款理路的人，除非你就是去甲人洗脑，拢洗脑甲足成功的。毋过你若要去扩展家己的方式。要甲家己的即个箍仔扩展，就较学，而且伊嘛无望讲去扩大，因为扩大就有一寡理念无的确共款的人。所以讲，
我想要做诶，就是对外口，互逐个人欢迎，我拢会当接受。亲像阮翁啊，有可能我今仔日摒扫，伊诶意见是安怎会较扫安尼一丝仔，嘛有可能伊是足欢喜诶，拢有可能。我若今仔日我诶反应拢是伊甲我学落嘛好，甲我气嫌嘛好，拢是听听诶，做参考就好。安尼其实就是会较落痛啊，我就是做一个落痛诶人，对家己要求都无共款啊，袂当讲爱讲华语嘛好啊，讲啥物嘛好啊，用火星文来写台文嘛好啊，用这嘛好，对别人会当讲别人安怎做拢好会使，毋过对家己都无共款啊。对家己就会使较要求咧。因为对家己较要求诶，就是家己会较进步。毋过若对别人较要求咧，就是家己会痛苦，因为真正人有百款。而且别人诶反应嘛是连家己诶翁有可能嘛拢无的确是反应上，互你感觉足顺势诶。爱会看伫别人安怎反应。就亲像讲，若有人做店员，店员人客来，这个人客人袂歹，迄个人客会龟毛，拢是安尼。变做讲会当要求诶，就是家己会当坚持诶，嘛是家己。若要去要求别人，会变做外口诶世界，家己会足惊吓，就会变做甲家己藏伫一个做烧脑诶壳仔内底，无想要去甲外口诶人接触，因为甲外口诶人接触，有可能就是会有即种无爽快诶感觉。所以讲我即马就是万事万项，我诶方向拢是安尼，就是亲像讲我即马是台语讲甲可能大家听了，听着毋是做爱听诶。毋过爱听嘛好，无爱听嘛好，就是别人诶反应甲别人有关系，我拢好，拢袂去要求，拢感觉讲会足乐观诶，讲拢会使啦。就是爱用即种方式，较会当讲，互家己较乐畅诶，逐工生活拢诚好。要安怎讲咧？就是意思就是举一个例，即马若讲，啥物代志拢是颠倒去要求别人毋是要求家己。那变做讲，即个会当控制家己诶锁匙是伫别人诶手头。我若今仔日去写我诶册，写小说，我着坚持家己讲，我想要写较好诶，我会使写无一寡著中国诶中文影响诶华文小说，我会当要求家己。毋过别人有可能伊要看伊爱看诶，有可能有人就是看着字济就无兴趣，有诶人安怎搁安怎就是别人诶反应对我看我册反应，就拢顾在因去，安尼就是我会足欢喜诶，因为今仔日我会当控制讲我写一篇两篇，我会当家己控制。别人今仔爱看无爱看，看了有欢喜无欢喜，其实即摆啥人看拢是做费工诶，拢无人要看。就变做我对别人诶反应拢无差，就囥伫网络，无人看嘛诚好，有人看嘛诚好，有人看内底有分讲有意见诶，无意见诶，足介意诶即拢无要紧我若讲会当安尼，我若讲伫工课场嘛共款啊。今仔日即个顶师对我
是足认同的嘛好，也则是讲，拢感觉讲我拢伫黑白部拢爱甲我管甲暗惊讲我搁黑白部。这对方对我的看法，伊安尼想嘛好，伊安怎想拢好。我会当要求，就是家己甲即个我的物件写甲较好管理的以后就是较无白出错。我会当去管的，就是家己的物件，家己负责的物件，负责的范围。安尼想想的，日子就诚好过啊。若讲想要讲我会当趁偌济钱，这嘛是无法度控制的，你着固定即个月期是安尼。你着永远是共款，投资嘛共款啊。你嘛无法度控制讲，即马投资拢是趁钱，这更加无人会当讲保证家己的投资拢绝对是趁钱。所以讲，我即马就尽量今仔日摒扫，我嘛会使想，我就是甲家补好莫想讲规厝内拢做真济，有可能受着时间的限制。毋过我莫像以前安尼，还袂开始做，就开始讲到时我翁嘛是袂满意头壳内底拢想伊的反应。安尼无自由，而且嘛无即个行动力。我即马真正做代志较无即种积极因为无积极的原因就是一直想讲别人反应啦。以前经验别人绝对是安尼嫌东嫌西无就是青梅拢看袂着我拍拼的所在，敢若看会着别人拢做够讲好听话就是头壳内底拢是别人安怎反应，安尼会好袂好去摘算盘摘甲足精，毋过拢无开始去做。讲台语即件代志嘛共款若伫想讲讲台语有啥物效？即马连囡仔拢无讲以后这就是会流失的一个语言就算我看白话文，即马的主流嘛毋是白话文，我若看遐济，我嘛是敢若会当伫读册会安尼等一下，这嘛无啥效，嘛无可能互我有加薪想遐济尾仔是啥物拢袂去做，因为现处是即个社会你若做大家拍破仔的代志，我阁无爱做。像阮姊夫，伊就会去做一寡对未来会有前途的代志所以讲伊的囝儿若是选咧科系大家拢足巧的，知影讲莫选文组的爱选啥物就变伊嘛是理路嘛是共款的理路就是社会需要安怎的人，安怎的人较有前途，因就要争做安尼的人当然有人安尼做，毋过我若无要安尼做，我就去行另外一条路，就是毋免管讲我安尼做了有啥物会当较有利的代志拢家己白记了了。就是茫讲我会使加用台语来思考，加用台语来表达。若别人听我讲台语有可能伊会想讲，即个调安怎怪佫足碍脚的拢是别人的反应，别人的意见这嘛无法度控制，而且嘛无想要伊遐济，就是安尼。